你是不是常觉得喉咙卡卡，可是怎么清都清不出来？看了很多医师，吃了中药也吃了西药，不过效果却不是很理想。后来甚至有医师建议你去看身心科的医师，去治疗所谓的自律神经失调。你是不是会觉得自己好像被当成疯子？这些听起来非常熟悉，因为这些都是我们临床上很常遇到的案例。大家好，我是逆流医师。本频道主要是要介绍一些跟肠胃保健相关的知识，以及我会破解一些大家关于胃食道逆流方面的一些根深蒂固的迷思。本次影片主要会介绍关于喉咙卡卡你所需要知道的3个重要的观念，以及我会介绍一个真实的临床案例。最后我会教大家3个有效的方法来缓解喉咙卡卡症状，请务必看到最后哦。很多人喉咙卡卡的时候会以为可能是感冒啊，或是鼻涕倒流啊，或是过敏，但事实上都不是这些问题。为什么？因为你吃了跟这些相关的药，通常都不会有什么改善，或是只会改善一点点。也就是说，如果你是这些问题，理论上你治疗之后恢复的效果应该会很理想。常见喉咙卡的原因到底有什么？主要有3个：第一，喉咙卡异物；第二，喉咙长肿瘤；第三，胃食道逆流。最常见的原因，大家可以猜得到，就是胃食道逆流。喉咙真的卡异物一直都不会好，或是长肿瘤一直都没有改善，这些几率都很低很低。但胃食道逆流它非常常见，你可以说它是一个文明病。我们接下来要介绍关于喉咙卡卡3个很重要的观念，请大家一定要把它听清楚哦。观念1，问题不在你的喉咙，而是在你的胃。怎么说呢？当我们的胃的内容物慢慢跑到喉咙的时候，它的内容物主要含有什么？除了食物之外，含有胃酸以及胃蛋白酶，这2个东西会去刺激你的喉咙，导致喉咙发炎而产生肿胀。当肿胀的时候，这时候我们的喉咙就会产生所谓的异物感。那有些人他可能会因为这个不舒服，他就去药局买舒缓喉咙发炎的一些喉咙喷剂，例如里面可能含有蜂胶啊，或是碘甘油之类的成分。这些动作会让我们的喉咙暂时性的缓解，不过这只能治标，没办法治本。只要你不喷，喉咙就会开始不舒服。所以有些人因为效果不好，他也会去买所谓的消炎药，或是去看医师开消炎药。可是这时候会有个问题，通常越消炎的消炎药，它对胃的刺激也会更大，所以这个时候怎么样？越消炎就越伤胃，逆流就会越厉害。那这时候病人会遇到一个状况哦，就是一样哦，有吃有效，没吃没效，甚至吃到后来会觉得怎么效果越来越差，有效的时间越来越短，不像一开始效果那么的好。这个就是因为治疗方向是错误的。观念2，如果没有火烧心或是没有酸感，使用胃药要很小心哦。这什么意思呢？我们前面提到的这些病人，他因为使用自己的方法效果不好，于是他可能会上网去爬文查资料，他发现，我的症状跟胃食道逆流好像哦，于是他可能会去药局购买胃药，或是他没有去爬文，也没有去查资料，他直接跑去诊所请医师帮他诊断。那用了一些常见的感冒药或是消炎药之后，医师发现，效果并不是很理想，于是医师也会怀疑啊，可能是胃食道逆流，于是就会开立胃药给这个病人使用。那这个时候要很小心哦。假设这些病人并没有火烧心或是酸感，那你开胃药给他，可能会掉到一个很大的陷阱里面。怎么说呢？因为这些病人他很有可能是属于不酸的胃食道逆流，或是我们说非典型的胃食道逆流。那像这样的病人，他吃传统的胃药会怎么样？可能会越吃越严重。好了，那后来这些病人真的吃胃药啦，一开始吃通常可能会好一点，不过后来效果通常就会越来越差，或是好一点之后就不会再更好。那吃了一段时间药之后，病人就会开始担心啦，怎么这个问题那么难治疗？于是就会跑去看肠胃科医师。那肠胃科医师就会帮这个病人安排胃镜。聪明的观众，你觉得这样的病人去做了胃镜之后，他的胃镜会有很严重的发现吗？答案是不会哦。为什么呢？因为这样的病人通常以我们的经验来说，关于胃食道逆流的胃镜检查，通常检查结果都是轻微的或甚至是正常的，很神奇吧？所以这样的病人常常会被认为没有胃食道逆流的问题，最后被转去看身心科。观念3，一直清喉咙会让喉咙问题变得更严重哦。这什么意思呢？我们常常发现喉咙有异物感的病人，他常会做一个动作，发出这样的声音。那他在做什么？因为他发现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异物感会暂时性的缓解，那这样子他话才讲得出来。不过呢，由于喉咙正在发炎的状态，如果你常常很频繁去做这个动作，有可能他的发炎会变得更厉害。所以当过度去清喉咙的时候，这些喉咙卡卡的症状会越演越烈，就更难好了。
那有些病人他觉得他的喉咙不舒服真的太明显，甚至有卡痰的感觉，所以他会这样用很用力的动作。那这个时候会更糟糕哦。为什么？因为当你过度用力，甚至用咳嗽的方式来处理这个问题的时候，你的腹部会出力，那会导致什么问题？当你腹部出力的时候，逆流有时候反而会更厉害。那喉咙发炎就是因为逆流引起的啊，所以这个时候喉咙的状况只会越来越差，不会越来越好。讲到这里，如果觉得逆流医师前面讲的观念还不错，欢迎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您对我们支持可以提供我们持续创作的动力，谢谢你们。我们接下来分享一个真实案例，有一位30多岁的业务，平常需要见客户，常常需要讲话。那有一天他发现他的喉咙开始出现不舒服、卡卡状况，那这个情形会导致他在跟客户讲话的时候需要中断去清喉咙，他会觉得在推销过程会被打断，而且对客户会觉得很没有礼貌。由于他没有空去看医师，于是他就去药局买喉糖来吃。那吃喉糖的时候的确会得到缓解，于是他就养成了每次工作前都要吃喉糖的一个习惯。可是呢，好景不长，他后来发现，吃喉糖效果好像变差了耶，甚至在没有吃喉糖的时候，这个不舒服的感觉反而更强烈了。那于是原本只要吃1颗喉糖，现在要吃2颗，一天可能甚至要吃掉1整排的喉糖，让他觉得越来越害怕，到底是什么问题？会不会是长东西啊？于是他就去看医师。那医师帮他检查之后啊，发现没有长东西，喉咙看起来有一点肿肿的，于是就开点消炎药给他吃，跟他说是喉咙发炎。那这个故事我们大概就可以猜后面结果了。他吃了消炎药之后，只是轻微的改善，并没有办法解决他的问题，那就会导致他需要一直反复的回去看医师拿消炎药吃。这个病患后来来找我看诊，我帮他做了详细的检查之后，发现他就是胃食道逆流导致喉咙发炎，而导致喉咙卡卡的一个情形。于是我先请他做了胃食道逆流 DAC 的检测，看看他到底是属于哪一个类型，再针对这个类型来给予建议，来建议他怎么去调理他这个问题。那后来病人也很配合，也很有耐心，因为这个问题他本来就是不好治疗，所以在治疗中会需要病人多点耐心，以及配合医师的医嘱。那这个病人后来就慢慢恢复了，他目前在工作中也都蛮顺利的，不再被喉咙卡卡问题所困扰。接下来我要教大家3个有效生活调整的方法。第一，不要吃过饱。为什么不要吃过饱呢？当我们吃过多的东西的时候，我们的腹压会变大。那这个时候腹压变大，就有可能会把关着的这个门，也就是我们说的贲门，把它撑开。那撑开之后，东西就会往上跑，跑到喉咙，导致喉咙发炎，而产生所谓的异物感。那除了这个之外呢，如果你常常吃太饱，也会导致你的体重会上升，脂肪会堆积。那这些脂肪会堆积在哪里？可能会堆积在我们的腹部。那这些脂肪会对我们的胃产生一个压迫。那压迫之后呢，胃里面内容物也就会更容易往上跑到我们的喉咙。所以长期吃过饱，对我们的胃来说是一个负担，而且也会同时伤害我们的喉咙哦。第二，减少气泡水、拿铁、巧克力或是薄荷类的食物的摄取。气泡水为什么会导致我们的逆流变厉害呢？因为气泡水它就是有气，你喝进过多的气泡水，会导致你的胃有过多的空气，腹压会变大，这个时候就容易把贲门顶开，导致逆流会变厉害。那拿铁的部分，因为它含有奶，通常胃食道逆流的病人不建议奶类摄取过多，因为逆流真的会比较厉害一点。再来，巧克力的部分，因为它是高热量又是甜的东西，逆流当然会比较厉害一点。最后，比较容易被人家忽略的是薄荷类的食物，因为有些病人他喉咙不舒服的时候，他就会去买喉糖来吃。根据我的观察，大部分市面上喉糖的产品都含有薄荷类的成分。为什么含有薄荷类成分？因为根据科学研究，薄荷类有助于舒缓喉咙疼痛的效果，所以大部分的喉糖里面都会加薄荷。那的确吃起来喉咙凉凉的，也会比较舒服一点。可是呢，薄荷类的东西虽然对喉咙有舒缓的效果，但是它对胃可能不是那么好，它会导致我们的贲门变得松弛，而导致逆流反而会变得更厉害。所以你虽然导致喉咙舒缓的，但是导致逆流变厉害的，一正一负等于没有任何效果。所以喉糖也要尽量小心，尽量避免哦。第三，把周作味加到日常生活饮食当中。什么是周作味呢？周作味是我花很多时间所研发出来的保健类食品。那为什么不要用胃药而用保健食品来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们前面有讲到，很多胃食道逆流人，他其实是非典型或是所谓不酸的胃食道逆流。那像这样的病人用传统胃药治疗，效果是不会很理想的。我在多年前在临床上我就遇到这样的困境，就发现很多病人吃药效果并不好，所以花了很多时间研究，发现文献上有记载一些食物对于逆流的部分是具有调理的效果，所以之后我们花很多时间跟厂商
商一起研发，后来终于诞生了周多威系列的产品。目前共计有 D、A、C 3种不同的产品。那为什么要有那么多产品呢？那通常大部分保健食品厂商关于肠胃的不就只有一种，而且大多都是益生菌。在这几年的临床工作上，我发现胃食道逆流除了胃酸过多之外，还有分 D 型、A 型以及 C 型。D 型是菌相失衡型， A 型是机能低下型，C 型是复合型。也就是它同时具有菌相失衡以及机能低下的特性。我发现根据不同的类型，需要有不同的调理方式，不然调理的效果一样不会太好。那要怎么知道自己是属于哪一个类型的？很简单，你可以来诊所找我看。不过我相信应该不是每个人都有那么多的时间，以及刚好住在桃园这边，所以我后来又花了很多时间设计了一个胃食道逆流 DAC 检测系统。这个系统可以带给大家很大的方便，只要在家里连上这个系统，用手指点一点，在这个时候系统就会给出你一个结果，告诉你是属于哪一型的胃食道逆流。那根据这个类型来对症调理，效果才会更好。胃食道逆流它很难根治，也非常难以治疗，所以对临床医师来说一直是一个很大的挑战。我希望我提出的理论以及我的研究成果，可以为这些人做出一点改变，让他们找回更健康的自己。不要误会哦，我不是说不要去看医师，相反的，我反而强烈建议你有不舒服一定要去找专业的医疗人员做一个诊断以及治疗动作。假设你看了很多医师也都跟你说你是胃食道逆流，可是你吃胃药效果并不好，那欢迎你来试试看周多威系列。周多威系列可以作为胃药后的长期保养，它跟传统的胃药是不一样，不能用来取代传统的胃药，因为它们的机转是不一样的。所以如果你吃胃药效果不好，赶快做我们的 DAC 检测系统，看看你是属于哪一个类型的胃食道逆流，那根据这个类型来选择周多威的产品，相信这样的调理可以带给你更美好、更舒适的人生。我们下次影片见喽，拜拜。